今年的區議會選舉，因為正值經過了幾個月的社會動亂，所以我們面對的挑戰是特別之大的。但是我很高興經過各方的努力，我們相信今天應該是有一個平和有序的環境，讓登記的選民可以投票選出他們心目中的區議員。我們所有的票站的同事以至其他輔助的同事呢，都會是繼續努力，讓今天的區議會選舉投票日呢能夠順利進行。